like a, like a. I hold him up. Pao Chu Long.能与深爱的人相依相伴，不能错过今生。喂喂，通知，现在播送紧急通知，因为这两天天气比较寒冷，气温持续下降，为了不让大家寒心，经村委会研究决定，凡是有两口子不睡在一块的都得要睡在一块，不管你夫妻分居多少年，今天晚上一定要团圆，少年的夫妻老来的伴，所以夫妻要恩爱，夫妻恩爱暖被窝，不动手来不动脚，不管你有温水带电热毯，也没有两口子的被窝暖。从今天开始，凡是有举报两口子不睡在一块的，一旦查实，我们要严肃处理，特殊通知，通知播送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！不！啊！滚！啊！哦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幸运遇见你，你是我余生的欢喜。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几分，你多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万万不敢相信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来我屋干啥？我闹我睡，我害怕。你五大三粗的，你怕啥？好长时间没搁一块睡了。好长时间没搁一块睡，也不和你睡，上你那屋睡。给你钱。谁家你这三嗓子俩嗓子？还有一百。还有一百也不要，上你那屋睡。
搁这睡吧，上你楼睡。别脸了是吧？往这边走。哎呦我的妈！胳膊，拉着胳膊，太太。哎呦我的妈！美女，你能帮我解一下钥匙吗？啊！喂，第一天上班你就迟到，你被公司开除了，我们公司不需要你这样的人。不明之辈，我是谁？忘了谁又谁不是？为你点赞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高手。哎呦我的妈！结婚前咋说的？一拜天地，不惹老公生气；二拜高堂，孝敬咱爹娘；夫妻对拜，勒紧裤腰带；送入洞房，老公是大王，我是小王。做饭去，我出去约会了。老公注意身体。哎呦我的妈！爱从那一天起，种在了我心底。最好的时光里，刻下最美的痕迹。躲过流言蜚语，走出坎坷的风雨，这封信却变成回忆。短短一生弹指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丝擦肩。尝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过年了，亲爱的爸爸，过年好，儿媳妇就是你的小棉袄，给你了，给你百夫先生，给你先大尊号，见你还是这么高。哎呦我的妈！好，爸，
过年好。啊！你别笑。我幸运遇见你，你是我余生的欢喜。每次要离开家，父母总是放不下，拉起我的双手，有说不完的。啊！爸，新年好！嗯。我给你的爱已经能够重来，是你的火。打麻将的吗？三缺一。嗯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，老爸，你在看什么？我在买这个零添加懒人乳料，概念是忍让，做菜更健康。哎呀，这乳料看着真不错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呐，享受心里握不住的伤，留下了激烈的酒，随便吧，就随便吧。人到难回眉呀，说不清楚话，我也愿意看你暗处的情话，任你钻心推下，我泪如雨下，下辈子我一定再要。你别笑。红儿紫荆的吹，雨烟绵绵下个不停，望着走过的老路，要崎岖要平静，看着你的眼睛，我最熟悉的表情，一路上有你，因为要了你，人生旅程都在了一起。哎呦妈！哎呀呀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白菜135元一颗，这白菜也太贵了吧，我不要了。哎，大妹子，我这白菜质量可不一样，你看看。白菜不都是那个样，有啥好看？哎，我这白菜不一样。哦，嗯，这白菜确实不错。这白菜130元一颗是吧？是的。这三颗我都要了。行。给你400块钱，也不用找了。好嘞。你大妹子可痛，好装。大哥，你真是个好人呐！我下次还来光顾你。满足啊！哎，还是这个就是卖的。不能为你再跳一支舞，我是你千百年前放生的白狐，你看衣袂飘飘。